大家好，我是赛艇队长。那这两天听说啊，泰国有一艘军舰啊，苏可泰号啊，它沉没，因为军舰在这恶劣天气之下遇到了大风浪，被风浪吹翻。这艘军舰呢，排水量只有900多吨，但是前甲板2门火炮，1门76，1门40，后甲板4枚鱼叉反舰导弹，一座8连装的海麻雀，所以这差不多是一艘2000吨级护卫舰呢，它的武器配置，你说你在这么小的船体上安这么多的武备，那肯定不堪重负啊。所以就是这种设计，让军舰在恶劣的天气下呢，就显得特别脆弱，重心不稳嘛。于是就有了刚刚啊发生的悲剧。那说起泰国海军，这也是东南亚一股不可小看的力量，他们甚至还有一艘航空母舰。今天呢，咱来聊聊泰国海军的历史。泰国皇家海，应该叫王家海军啊，反正一个意思，皇家海军、王家海军一个意思。它成立于1906年11月，如今已经是116年的历史了。那在此之前呢，泰国没有海军的概念，作战的士兵啊，身兼数职，陆地作战就是陆军，水上作战就是海军。1767年，潮汕人郑信在泰国称帝，建立吞武里王朝。当时的这个中国人也给了他很多的支持，他的军队里边啊，在这个中国造船师的帮助之下，围攻大城府，击败了缅甸军队。不过此时啊，泰国也就算是有一支规模比较庞大的舰队，它并不能算是真正的海军。真正开始就是成立类似于海军这种机构啊，是在此后的曼谷王朝，也就是今天的这个泰国王室拉玛四世，正式的将海军的事务划分出来，成立2个部门。简单来说，就是军舰上的海军士兵和早期的海军陆战队啊，就开始大刀阔斧地进行现代化改革，同时还采购了一批啊现代化装备。这时候是19世纪中期，那时候大清还在干嘛？还在用风帆和舢板呢。是吧？人泰国现在已经装备蒸汽船了。到了拉玛五世上位的时候，设立海军的总参谋长，然后把政府部门啊，就是划到什么中央部、财政部啊、海军财政部、造船厂部、海军医院这些个划分这些个部门，实现这些部门的现代化，并在此后不断完善改革这个王家海军的整体结构。那么王家海军自成立以来啊，它表现一直就很活跃。第一次世界大战期间，当时国王拉玛六世，他为了加强泰国在国际舞台上的地位，从水手中挑选了一个1000多人的远征军，派到法国参战。那么30年代，他们遇到了贵人日本啊，日本的帮助。1935年，那时候世界已经被战争的阴云所覆盖，是吧？那为了应对可能出现的危机，国王拉玛七世就建议升级泰国海军的武器装备，具体行为就是购买啊。1935年10月，泰国海军宣布对外招聘采购潜艇，最后中标的企业是日本的三菱造船厂。你问我为啥是日本三菱中标哈？那原因很简单，就日本给补贴，卖给泰国4艘日本潜艇，每艘潜艇日本都给了优惠补贴啊，给无息贷款，就这样。泰国成为亚洲第二支拥有潜艇的海军。另外呢，日本的川崎公司还为泰国建造了2艘2200吨级的吞武里级海防舰，泰国人称之为战列舰啊，因为它的火力实在是太强了，是吧？每艘战列舰有2座203毫米双联装舰炮，两艘军舰如果排成阵型一次齐射的话，那它的火力可以跟一艘重巡洋舰媲美了。当时这个英法在东南亚没有这么猛的火力，泰国海军可以说是能在东南亚横着走啊。这4座舰炮据说是日本这个赤城、加贺2艘航空母舰升级改造之后从航母上拆下来的舰炮。当年早期这个航空母舰呢，都装备有这个重巡洋舰级别的舰炮，像什么萨拉托加、美国那个萨拉托加、列克星顿，他们都有这个重炮，后来才取消。那拆下来这重炮就卖给泰国，是吧？装在了吞武里级海防舰上。那么两舰服役没几年，二战爆发，泰国在日本的支持之下和东南亚的法国殖民地法属印度支那爆发冲突。他们向法国索要今天柬埔寨西部的土地，
那么法国的殖民地政府拒绝，于是双方发生交火。1941年1月17号，法国海军远东舰队的拉莫特皮克特号轻巡洋舰出现在泰国海军向导基地之外。由于此前呢，泰国已经在路上展开了对法属印度支那的进攻，那么法国自然就也想教训一下泰国嘛。这个轻巡洋舰啊，法国派出来这艘轻巡洋舰，它虽然带一个轻字，但是它满载排水量是9350吨，主要火力是8门155毫米舰炮。巡洋舰这个轻和重啊，不是看船体的大小，而是看火炮的口径。1930年伦敦海军条约规定，那这巡洋舰呢分成轻重两个等级。那么轻巡洋舰火炮口径在155毫米以下，重巡火炮口径在155毫米到203毫米之间。所以能那就是看到法国巡洋舰来了，那泰国这两艘海防舰啊生火起锚，那战斗很快打响。法国人呢这终究是身经百战是吧，见得多了啊，西方的哪一个海军我没打过是吧。所以那开战不久，他们就重创了一艘海防舰，迫使它搁浅被毁，还有两艘鱼雷艇被击沉。随后呢，法国人又找到了泰国这个旗舰啊，吞武里号，很快就把它也打得重创。那么此时，哎，泰国的飞机抵达，这是救了吞武里号一命。法国人不想逗留啊，最后也选择撤退。这一仗，就泰国人啊，好不容易建立起来的海军自信，是吧？那被法国人扫了个溜干净。后来是在这个日本的帮助下啊，泰国才要到了这西柬埔寨。那么在二战剩余的时间里，泰国海军都没有什么发挥。二战结束之后，泰国海军又参加了朝鲜战争、越南战争，但是都冲着打杂去的，没什么卓著的战功。到90年代，泰国人干出了一件令全世界海军都为之瞠目的事情，那就是他们居然买了艘航空母舰。泰国人呢，在90年代初，就是整个这买航空母舰的决策过程就非常搞笑。他们原本啊是买一个具备这个直升机母舰、直升机起降能力的两栖攻击舰啊，负责在比如说国家遭到重大自然灾害的时候，因为泰国这印度洋挨着海，然后还经常那个有风暴什么的，所以他经常会有这种自然灾害、海啸什么的。那么他希望呢，就是买一艘两栖攻击舰，在国家遭遇自然灾害的时候，能够进行这种大规模的啊支援，这个支援啊人口疏散，但是在那个战时呢，能为这个泰国陆军在泰国湾沿岸进行机动部署提供支持。但是在招标的过程当中，西班牙巴赞造船厂后来居上，拿出了非常诱人的廉价航母方案。那么泰国人发现啊，原来啊这个花一艘购买那种二手的二流的两栖舰的费用，现在呢能买到一艘功能齐全的航空母舰，那意味着像什么救灾啊这个什么两栖投送之外，泰国海军还有什么舰载航空兵的战力啊，还有这个什么远洋反潜的战斗力，有这个平台，再加上西班牙人还承诺说送他们这个淘汰的二手舰载机，那么泰国海军这算是动心了。不过这艘航空母舰的性能啊，和泰国人啊想的初衷完全不一样。西班牙设计这个方案呢，具体来说叫反潜航母，就是依靠垂直起降飞机、依靠直升机完成反潜呢，驱逐苏联的这个反潜机啊，协助两栖登陆这些需求。那这样的航空母舰呢，它不仅是需要大量的人手进行操作，还需要一支庞大的规模庞大的海军舰队来进行配合。那很可惜的是，这两点呢泰国都没有。再加上97年东南亚金融危机爆发，泰国那点就是海军那点可怜的经费啊，那你得从这儿节省出来啊，是吧，你得国民等着吃饭呢，所以这点经费呢又被砍了。原来西班牙人给的那几架说能垂直起降的飞机，06年因为保养经费不足也都全部退役。那现在啊，归这航空母舰指挥的只有8架黑鹰直升机，在大部分时间里它都是停在母港对外开放，就赚取这个国内国外游客的门票钱。然而每当
泰国国内爆发这种气候灾害的时候，这航空母舰的价值算是能体现出来点儿。无论是救援难民呐、还是说往灾区投放物资啊，它的运力呀、它的投送能力啊，这别人都比不了。2004年印度洋海啸，那救灾队伍里边就能看见这艘航空母舰忙碌的身影。另外那8架直升机的数量也是在战时为本方的海军舰队提供较强那种反潜呐、远洋侦察能力。因此呢，泰国海军是始终不舍得把这艘航空母舰淘汰割舍。其实从吞武里级海防舰，再到这航空母舰，都能看出来泰国人呢这种华而不实的海军战略，是吧？过去流行巨舰大炮，那泰国人就给他们军舰上安上203毫米火炮。那现在呢，流行航空母舰，然后泰国人就自己也买了一艘，但是他们完全是不清楚军舰来了该怎么用啊，会不会用，就陷入了一种大而无用的尴尬。一支适合自己的海军呢，不一定是非得要更大更多的军舰，而是要立足于自身的国情，打造出最优的性价比。毕竟建造军舰还是购买军舰，需要花很多钱。如果花销远超于回报，那这种强盛、这种庞大，注定是不可持续的。这话呀，拿来告诫泰国海军很合适，警醒其他拥有大海军梦的国家。也很合时宜。那好了，关于泰国海军的历史，咱们今天就聊这么多。我是赛艇队长，每天胡思乱想。